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飞哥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图像照片编辑软件 Photopad。这款软件呢，是一款特别实用的图像编辑工具，你可以使用它轻松的编辑数字照片与图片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首先对它进行一个安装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体积呢非常的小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只有3兆，而它的功能呢是特别的强大，所以呢，它是一款比较实用的、经典的小软件。对于我们电脑配置不高的，或者是老旧的电脑啊、笔记本啊这些电脑使用它还是非常好用的一款软件。那么呢，我们以管理员身份进行安装，然后点击接受许可，点击下一步。然后呢，这款软件就会安装成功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里呢有很多的功能，包括这个一次编辑批量编辑照片、拼接照片，可以拼接全景照片、截图、刺绣和按数字绘制。这里呢还有这个视频教程和导入扫描的这个图片。它呢主要的功能就是快速剪切、旋转、调整、旋转图片，然后还有就是裁剪、调整大小、翻转和旋转照片，还有一些就是滤镜，可以快速的增强照片的数码照片的一些效果。还能对照片呢进行调节，这个色彩平衡、对比度、曝光等等。真的是一款非常好用的软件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首先打开一张照片吧，然后我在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们这边随便去找一张照片，找一个树的照片吧。好，这是我拍的一张照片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我们这个里呢有很多的工具，包括裁切、调整大小、旋转、任意图形等等。网络头像，我们可以打开就可以看到我了。它会冻结图像。好，冻结图像了，就是将我的这张照片呢进行冻结了，然后取消，然后包括截图、拼贴图像、输入文本工具，包括这里边有很多的一个特效、刺绣，我们可以把它变成十字绣等等，砖头，还有一些批处理，然后包括一些照片的批量添加，例如可以多添加几张照片，可以进行处理。然后我们可以进行下一步，包括这个添加要对它进行怎样，比如说批量修复、自动级别模糊、边框、去除颜色等等等等，这些就可以批量进行处理。好，除了这一行呢，我们还可以看原始数据，包括我们第二个功能呢，它不是只有这些，我们还有编辑，对吧？我们编辑包括对照片的裁切、旋转、调整、批量处理，还有选择等等。再看一下颜色、调色的一些功能，滤镜，很多的滤镜效果，我们只需要点一下就可以对这个照片进行运用了。可以对它进行风格化的一个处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处理的还是非常好的。天空蓝，你看我们这个效果都是叠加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对它进行删除，只保留一个效果就可以了，对吧？有一个效果它就会很好看。然后包括我们这边呢有很多一个特效，真的特别多。别看它这个软件特别小，但是它的这个工具呢特别多，包括绘制，你看打字都是可以的，包括字体大小、字体的样式、字体等等，都可以进行设置。
真的特别方便，包括修饰、去红眼、自动修复、润色、着色、加深颜色，包括分享到直接邮箱啊，或者这其他的这种。它还有其他的这个套件的软件对你推荐，然后自定义，然后我们可以可以看一下这款软件。它也可以去它的官网去看一下。你看我们今天带来的这个版本呢，它是需要，你看这和人民币194块钱的，然后对吧？194，然后这个软件呢，有需要的同学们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正式注册版，一键安装。有需要这款软件的同学们呢，可以加我的这个微信，扫一扫片尾的微信二维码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可以对照片呢，基本常用的一些功能这都有了，我们可以用它呢对照片进行编辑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。